好，来，老师，不好意思，老公还需要再问。我们是想问说，你们守不守得住17880，还是你们觉得你们只守得住95块？好，然后这才是重点。就说如果来整个经济的这个下滑，最后是一起承担嘛，哈。那过去说企业跟劳工要共体时间，所以劳工在2008年到现在共体时间了，很清楚。可是无薪假后遗症，像刚刚老师你谈的，很多劳动条件没回去，这个是一个很真实的现况。所以这个层次上面，如果要再回问，明年后年更差的时候，那就要先问说为什么过去没有回去。那过去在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刚刚讲的所谓劳动基准没有守住，但是他用很多的解释的方式开了后门，就这么样一个小的一种对劳工来讲，如果是伙伴关系连信任基础都没有的话，更遑论之后的景气再更下滑的时候，我们是雪上加霜。就这一点，刚刚的讨论里面产业听到了，可是产业也帮企业开后门，这也是事实。就这一点，我认为行政部门不管是劳动资源部或人力资源部，如果这个观点不改变的话，我认为是没有人会信任你们的产业政策。好，这是执政党必须要面对的一个哈。来，其实无薪假哈，他其实在12月的时候，我记得是应该是劳委会，他为了怕2008年那一波很急的无薪假来，所以他特别定了一个叫注意规范，叫一个范例，好，一个协议的范例哈。那其实他这个导致一个很严重的后果，就是说，我企业主，我只要我不管我的数字是什么，不管我的盈亏数字是什么，我只要把那个范例当漏下来，劳工反而变得是他没有那个能力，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工会，我们这个整个工会才没有实质的工会，我们几乎整个产业界是没有实质的工会。那劳工第一个他不敢，第二个他也不能，他没有办法去反抗，所以就签那个协议。所以当然劳委会他讲得很漂亮，说我们这个一定要劳工同意，我们才会休无薪假，我们才会怎样。问题是实际执行出来，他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要问劳委会，就是说，那你这样，你那个注意事项弄出来，那个范例弄出来，你等于把这个已经违法的无薪休假变成合法化，就地合法化，这个是我们最大觉得说不可思议的地方。OK， 现在无薪假变成很热的议题，来，民进党你们这边呢？我想刚刚这个争议哈，恐怕要回到最原始的问题，就是说为什么要维持劳工一定的这个所得哈，不能让它下滑？其实牵扯到产业，如果我们让劳工的所得下滑的话，我们的产业就不可能升级。所以我们的就业政策最核心的就是有两个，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全球化竞争的产业哈，那一个是我们要创造另外一个在地经济，这两个后者是创造众多的工作机会，前者是要跟全球竞争，那个一定要不断的创新，提高它的价值。所以我们过去呢，其实台湾几十年来呢，我们在竞争什么？是竞争成本啊，所以要把成本降低，就把工资压低嘛。所以我们最近这个讨论是认为说，我们应该抛弃这样一个思维，抛弃这样的思维的话，那你维持一定的这个劳工的基本权利，而且是要我觉得应该稍微比那个偏高一点的工资，这变成一个鞭挞整个产业往上升级的一个压力。假设你不能承担这个工资，那对不起，你可能就只好退出这个，对，就拜拜。但是你如果不要拜拜的话，你就要去投资，想办法去提高你的生产力。必须要在这样一个哲学之下，我们才能来面对无薪假。你说无薪假，假设说无薪假根本上是违法的，但是假设碰到一个全球非常大的不景气，那假设他劳工会，刚刚那个会长讲的就是说啊，不然你就是减薪，啊，不然你就是。那个你可能就没有职业，那没有工作，那怎么办？我觉得这时候政府就不能置身事外。所以我们那个叫什么短工津贴啊，就是说这时候我来纾困，但是我纾困是这个钱只能用来补充劳工的工资，这是德国实施好几年的。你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变成怎么样呢？是劳工替老板纾困，无薪假就是劳工替老板纾困啊，那这是非常不公平的。好，那亲民党呢？你们怎么看无薪假？因为刚刚也在说怎么样维护基本的劳工权益。我们认为无薪假是政府逃脱的责任。也就是说，当劳工有无薪的问题的时候，有所谓的无薪假的假的时候呢，其实他等同在失业。所以他如果超过一个月以上，政府无条件的就应该给他所谓的这种应该有的这种补贴啊，就是那种因为这个没有工作而得到的补贴。但是无薪假，你既然资方愿意签这个无薪假的这样子的一个合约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劳方有权利可以留在这个企业，他也有权利离开这个企业去找新的工作。你没有任何权利去抑制他。
那么少于如果资方很狡诈的给你两个礼拜的无薪假，然后另外两个礼拜继续工作呢，没有关系，挂账，挂账，只要你挂的一满一个月，就自动就政府要来承担这个责任。政府在无薪假这个过程里面，它是逃脱了责任。其实我们政府有很多的基金是可以来保障我们劳工的权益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认为无薪假政府有责任跟企业跟劳方一起坐下来决定这个无薪假的可行与否。那么如果要行的话，那么劳方本身就应该受到政府的保障，因为政府已经介入了这件事情。那在另外一方面，我必须要强调的就是说，我们今天啊强调的这个是中小企业特别敏感，是因为中小企业在这个经济的衰退的过程里面的话，它第一个在融资上面，在市场上面都会发生很大的困扰，所以政府对于中小企业要特别的帮助。在另外一方面，我们也不要忘掉了，就是劳方这方面，就是我们的员工如何来增加他的生产力。如果他的时间比较长的时候，政府可不可以帮助他能够提升他的生产力，就是给予适当的训练。这个训练绝对不是现在的职训局势的训练。所以我们其实也提出了，将来要如果是工业方面的话，应该要有工业这个就成立一个工业技这种所谓学院，工程学院，在北中南都有工程学院，它就像是今天在政大的企家班一样，这些企业家他会去充电一样的道理，我们也会把这些有这个能力的人进到了这个工程学院去，把他加以训练，变成更好的工程师，来提升他的生产力。所以用这种大家一起来共体时间，我刚刚特别要强跟这个维力呼应一下，不只是共体时间呐，前面还要有福要同享啊。你不能只有体时间，后面没有想，这个是不公平的。当然，我必须拿一个这个例子来看。没关系。这边有一个图表哈，两个颜色的图啊，代表的是分别不同的产业呢，它的这个工资的这个增加的情况，也就是生产力跟工资的关系。这个比较小，比较下面那个呢是服务业。所以我的意思是什么？我们有很多服务业，譬如说 7-Eleven， 这些员工非常的辛苦在帮忙，可是赚到了钱呢，他们拿的是基本工资，拿的是时薪。我们主张，既然是合伙的关系，当 7-Eleven 的这些连锁店赚到了钱了，他应该要分红给这些员工。是，那我这边因为劳团真的是很多问题要问，来，我回应一下哈。那个无薪假其实最让劳工不能放心的就是说啊，比如说2008年很急的来了那个无薪休假嘛哈，然后像很多业主，现在问题是说劳工他个人是看不到业主的数字哈，企业的数字哈。那也许你的老板是赚钱的，可是他也跟你讲说，哎，那隔壁公司休无薪假，所以我也跟你休无薪假。那我们那个劳工是哑巴吃黄连的，现在是这个问题，所以你不管是怎么样哈，你劳委会他想尽办法把他拉进体制内或怎么样的问题，其实都会让，因为其实也凸显一个问题啦，就是说其实我们因为没有集体的那个工会哈，它其实不强，我们在台湾真的是不强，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跟那个雇主制衡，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让人家觉得说，如果你一直种那个无薪休假哈，让它体制化或怎么样等等，那其实都会亏损到劳工这一方面。来，我觉得关键在于说，不管你是有福同享还是有难同当共体时间，我相信台湾的劳工常常都很愿意跟雇主共体时间，可是我觉得关键在于什么？共体时间之前其实需要像刚刚这个吴老师说的，要有诚信的协商。诚信协商最关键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是资讯要透明，资讯要公开。也就是说，我举一个具体的例子，台湾太多的高科技代工产业是什么状况？在年初啊，他还去越南大陆设厂，年底就开始放无薪假，这是一个什么状况跟问题？就是代表他明明是有钱的。好，那我老实讲啊，如果我是那个台湾的高科技代工老板，我也会跟大家说，我们真的非常的辛苦，我们都被欧美品牌商压得非常的惨，以至于我们都必须要前一年就开始编列预算，扩大规模支出，可实际上到底能不能生产，我们都还不知道。所以这就是我一开始在讲的，亚洲的新兴市场是不是还要走这个回头路？是不是还要走这种瓦解劳动基准，走一个只过得了今天，不知道明天在哪里的？我觉得提十年正纲、黄金十年都非常好，它的关键在于什么？它的关键在于说，我们能不能有一个愿景的去看未来十年产业跟劳工政策怎么样整体一起来搭配？我觉得这才是重点。OK， 乡民还是要讲，我们还是让老板多讲。我想回到无薪假，最近最红的就是说，到底三党同不同意无薪假要法制化？
那刚刚那李老师谈到无薪假其实是个类失业的状态，所以让他法制化到底是什么意思？我真的想问清楚。那第二个就是说，现有的法令里面要用合伙关系来讲的话，在法令中并没有赋予劳工说可以在资讯透明也好，然后通报无薪假的前提之后，有一个第三者来确认。如果有法令上，那我认为刚刚李老师谈到的一些防弊可能可以做，但目前没有，所以还是回到修法的层次上，是什么法？应该不要在劳基法。如果是这个层次的话，根本就。又开了一个红。好，来好，那个吴教授，你一定要回答。OK， 好，这个没问题啊。这个在无薪假的实施啊，基本上它是一个必须要在一个前提了哈。这个经济不景气致大量失业啊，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不是，它是一个非常时期的法律啊，非常时期的状况，不是随随时大家要弄，而且要造成示范效果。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马总统已经有宣示啊，就是要无薪就要法制化，但是大家不知道他法制化内容为何，但是我可以。来说啊，那法制化就是来政府来介入处理无薪休假的时机跟他的一些相关的内容啊，并不是说要来开放无薪休假，让它成为一个常态的做法，这是第二个了哈。那第三个呢，就是说我们刚才这个我们的这个老师啊有提到啊，就是说有关于这个无薪休假做薪资这个税收来补贴的方法，基本上目前我们在所做的实施里面啊，每一个劳工啊，在无薪休假期间呢、啊，有100块钱啊，最高100个小时，算一个月可以领10000块钱的这样的职业训练津贴了啊。那这个是目前的做法啊。那当然，对于一些比较不错的啊，一些譬如说用于税收啦，或者是企业纾困啊，企业对于劳工的薪资的进行纾困啊，这都是一个不错的方法，但是涉及到体制问题。是，确实哦。来，好，你简单。我来讲说，其实马政府面对无薪假的时候有两件事，一个是。那个去职业训练嘛，那职业训练的问题是，这些人他其实并不完全是失业，所以你叫我说我去做职业训练的话，那我老板这里不见得会同意，所以去的人像今年好像去的很少，我那时候好像只有个位数或十位数这样哈，就比较不切实际。那事实上有另外一个办法已经存在了，就是可以由像我们这样一个短工津贴，就是你那个短缺工时的时候薪水减少。你可以透过就业安定基金去给他一个补贴，但是为什么做不到？因为那一个就是在2009年无薪假最高的时候都不能符合那个启动标准，你那标准设得太高了，你设得太高的话，这是一个心态的问题啊。我觉得政府在这个时候不要那么吝啬，不要把这个劳工看成是贼一样。你应该讲说无薪休假，这是面对这个非常严重的情况，政府就应该大步的踏出来。这为什么我们提出短工津贴就是这样？那这个不叫无薪假的法制化，无薪假还是违法的。但是因为你必须要订单大量的短缺嘛，你需要这个减少工时的时候，那这时候你就必须要经过政府的核准，所以积极的政府是很重要的。Okay， 好，其实今天谈无薪假是劳工非常关心的问题哦。那但是在明年可能无薪假人会更多，这是大家非常担心的。但是还有一个问题很严重，就是非典型的就业增加。我们看哈，从2008年一直到2010年，现在已经有72万非典型的就业劳工，然后已经到6.92%了。所以到底三党怎么因应这个非典型的就业？那我们先从亲民党开始好了。我们对于这些派遣人力有两个观点哈，就政府本身哈，一定要对这些我们今天很多约聘的人员，其实包括教授在内也是约聘的人员哈，但是教授多相对是有比较有保障的，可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些约聘雇人员，他们的权益应该要有保障，这个保障应该是要重新去检讨，否则的话，今天的一个政府里面有两个制度，这是非常不好的事情哈。第二个就是对于。派遣人力这样子的一种行径哈，在国外的派遣人力啊，经常他的薪资他就是拿回家的钱呢，比正常的员工要来得多。为什么？因为他有一个工作的不确定性。可是呢，他是按照计划在推动的，所以他的薪资相对的比较高。他没有计划，他就没有钱了。可是，在台湾呢，他刚好是变成剥削，所以我们要求派遣人力的所有的福利津贴，包括他薪资。他应该不得少于正常员工的薪资。他唯一的差别是什么？他唯一的差别只是说我在这边没有一个长期的一个合约关系而已。所以我们对于派遣人力认为现在已经被滥用到极点，这是应该要矫正才对的。OK， 来，民进党。我们对派遣啊或者非典型的基本的哲学是这样，就是说他一定要同工同酬。
但因为你的假设让他的待遇比较低，薪水比较低的话，那老板就得了便宜又让卖乖啊，因为他又有了弹性，又花出的钱比较少，所以事实上不仅是同工同酬，还要列高一点，就是刚刚李教授讲的，他其实因为有了弹性，他薪水要比他高一点。那我们现在刚好相反，所以我们认为是将来一定要。政府因为以前我们这个是牵涉到一个公务员体系里面，就是说很多公务员，那你必须要再训练嘛，才能做新的工作，不能说新的工作，那又找一些一堆外面的派遣的人来做，这样的话是很大的浪费。所以政府要开始停止这个使用这个派遣的人力，然后慢慢把整个国家呢，必要的时候你可以用高薪来雇用派遣，那就是真正有弹性，但是不是剥削。好，来国民党这边。这个非典型就业啊，基本上是分成三个部分，一个部分是人力派遣，一个部分是部分工时，第三个是定期契约啊。那么，但是这个东西啊，基本上是全世界各国都有在使用，但是重点在于弹性跟安全，好，要让企业的经营效率上有它的弹性，但是对于劳工的保障又有它的安全。我这边有一张图表呢，它秀出来啊，这个全世界各国来实施劳动派遣的这个状况，我们台湾啊，在所占的比例并不是很高啊。但是你看这边最高的，我这个图表里面反而是英国，但是英国呢，它对于劳动派遣的保障是非常高的。譬如我举个例子，它对于这个雇佣一年的，它就可以转正啊，就是我们未来国民党的这个政策也有是这样子，兼职转正职，限定行业、限定这个职业类别啊，那么像是这个禁止差别歧视待遇啊，这些都是未来要做的啊。那对于这个有关劳动派遣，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说要加强他的劳动权益的保障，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重点的啊，应该是这样。OK， 其实这个议题我相信大家都非常的关心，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就变成派遣或者是非典型的这样的一个工作形态，但是这是非常值得讨论哦。那我们要先休息一会儿，待会儿请劳团来回应。